前买车呢看的是代步啊，现在。上档次。老规矩，我们来看一下这台车到底在哪个级别里。我先看长度哈，4.69米的长度，4.69米的长度呢，它是一个紧凑级车了。紧凑级车我们会想到，比如像 CS75 Plus， 或者我们会想到一台博越，或者我们想到这些外国车啊 CR-V、RAV4 等等。4.69米长度会比它们长，尺寸方面会比竞品要大。另外一点呢，就这台车宽度可以做到1.90米。我们经常说一个车的这个轴距它是可以拉长的，对吧？所以轴距拉长缩短，这个已经不能去判断一台车的级别了。但有一个东西它是不能改变的，就是它的宽度。宽的车有一些好处，比如像操控啊、舒适性。再比如像宽的车，你坐在后排的时候，带上小孩放上儿童安全座椅的时候，这种宽度就能够去体现出来了。这车外观尺寸方面的一些特点哈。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这个前脸哈，前脸会有一些我们很熟悉的设计，记不记得我们之前也给大家看过一个启辰的其他车型，对吧？这里有一个 V 字 V Galaxy 的一个造型。从侧面过来看到的话呢，LED 的大灯以及19寸的轮毂，而且我跟你说，这台车真的是东风日产的那种供应商体系哈，就用的是 Yokohama 的轮胎，19寸的。一般来说，这个 Yokohama 只会跟随几个日本品牌而去的，所以呢，在这台车上就看到 Yokohama 的时候，你知道，这套的供应商体系可能是跟日产走得比较近。啊，再往这边看到一个 MHEV， 这个是什么意思呢？这个其实是一套HEV 混合动力的意思。最后落给的是一个尾灯，这个尾灯的设计好像有点似曾相识哈，拉通的一个贯穿式的尾灯，再拉下来这里一小道，反正晚上看起来你会觉得，这种感觉就有点像是一个很高大上的那种豪车的感觉。没错，那整台车的外观呢就看到这里了。那我们接下来看看内饰，走。说内饰，你为什么坐副驾呢？别急哈，这个是有原因的啊。我们先看这个地方，我用手把它给打开来，你就会发现，哎呦，这个副驾还真的是花了心思在想。这台车调了一个这样的腿托在里面，而且呢，座椅是有按摩功能的，它很像是我买的一把那个芝华士沙发。有人有过吗？这个芝华士沙发，在下了班以后呢，你就躺在那往后倒看电视，然后呢还会有一个给你一个按摩的那种感觉。在车里等个人，在车上睡一会儿，这个是多好的一个设计。看完了这一把椅子，我觉得我们接下来要去过去看到这边的液晶屏等等的那一堆东西了。走，咱们看看去。坐到这个主驾来了，我们要看一件事情哈。官方说这台车是 SUV 的头等舱，这头等舱怎么说呢？我觉得可能是说液晶屏吧。这台车上有3块屏，你说这么1块2块嘛？没错，还有第3块在前面，1块 HUD 屏，把所有的信息都投射在正前方，这是我很喜欢的一个配置。那第二个呢是我们的液晶仪表台12.3寸，第三个呢是我们的这一块大屏，这块大屏有15.6寸呢哈。现在很多品牌都做12.3寸的屏，而且呢有些胆子大的哈，1块2块屏横着放。那这块屏呢是竖着放的15.6寸，有点像是特斯拉那种的做法了。屏大有屏大的好处嘛啊，这个导航就好了。但里面还会有一些，比如像我看到这里有小陈唱吧。副驾的女王一路唱 K， 它就不无聊了，对吧？它也不会干扰你的驾驶了。再比如像这里面会有很多的这个声纹识别呀，我们有4个位子坐下来，你语音去控制它的时候，它就知道声场识别。比如像我说打开窗户，它就知道只打开我这边的窗户。再比如像我们会有无线充电呐，智能钥匙感应呐，智能物联呐，比如像云支付啊，在线的视频、K 歌、安防、虚拟钥匙等等，很多的功能都在这里面去有了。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做工哈，做工看看这个菱形格有了，我这把椅子呢也都是菱形格打孔的皮子。这个资料说这把椅子是10项调节的，还带按摩功能啊。反正我坐一下，座椅的位置是很舒服的。如果能够再加上一个
里面的俯仰调节，我觉得就会更好一些了。此外呢，我说一下这套音箱，音箱用的是先锋音响。先锋音响呢，可能现在很多年轻人就不知道了。95后 Z 时代可能只知道是 Beats 那种潮牌的音响，可能80年代的人就会知道这个东西啊，它是高档的 Hi-Fi 音响来的，就那一代人心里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记忆点了。好，说完这套内饰以后呢，我们再看看后排。那其实后排我觉得几句话就可以说明白。第一，这台车是来自东风日产买沙发送车的。第二呢，这个空间挺大的。第三呢，这台车的确坐起来那个舒适的程度还是可以的。那我们现在把它开起来看看啊，因为这台车用到了一个双离合的技术，所以双离合的变速箱我们一定要来测一下它的1档、2档、3档一个起步工况下是不是会来得比较顺。来，现在开始啊，3、2、1，走。就这台双离合的变速箱还加上了一个48伏的一个轻混技术。那这个技术它是有什么好处呢？它是在发动机再加了一个电机。那我们知道电起的速度会比较快，对吧？马上就上来了，那个扭矩会比较大，所以呢，它是弥补了我们的传统发动机在起步的那个瞬间扭矩不太够的这个情况。所以呢，加上48伏电机以后，一般双离合的车都可以做得非常的顺畅起来。那另外我们说这个发动机啊，其实这一套的动力总成呢，也都是共享了整个雷诺、日产、三菱这个联盟的技术了。三菱的发动机是装在了前面，这调的是 1.5T 140千瓦，这个动力是比较偏大的哦。官方说它的一个百公里油耗是6.1升。那此外呢，它也是有一套的驾驶辅助的系统的，就在我的方向盘的左手上。那这一套系统呢，我们就可以去利用上面的一颗摄像头加下面的一颗雷达，然后呢还有周边的很多位置雷达去把这台车的位置给你限定掉了。所以比如像我们说的 ACC 的全速域的这个巡航再比如像我们的 FAP、我们的 LDW、我们的 FED 等等一套的东西，它都可以去实现了。其实也不用太担心这有的车的安全问题。中保研测这台车的时候是给了几个 Good， 也就是很好的一个评价。这两年的确15万以内，已经有很多能够给你这样的一对很像样子的高端感的哈。所以如果你想要15万以内，你也想要的是一台 SUV， 我觉得你可以去看一看这台东风日产的启辰星。有一点很重要的是，这台启辰星呢，它和奇骏其实是一条生产线上下来的。